这是一个家传户晓的中国神话故事，他们都是耳熟能详的经典人物。我们从东土大唐来，往西天去。你这妖怪有何能耐？小朋友们，来见证他们面对各种考验，为众生扶妖降魔。看吧，《西游记》的故事，9月12号只在妙米。